增強免疫力能抵禦病毒侵襲。專訪扁康院創始人徐孝石院長。2020年夏天，大紀元報社記者採訪了致力於肺部健康扁康院創始人、扁康韓醫院院長徐孝石先生，在新冠肺炎 （Covid-19） 全球肆虐期間，如何抵禦病毒侵襲，同時保護自己和家人的身心健康。韓國名醫、呼吸系統疾病的權威專家徐孝石院長給予了獨特見解。Covid-19 治癒後肺部仍可能損傷，由於 Covid-19 是一種新型病毒，從而會引發肺炎，目前還無法治癒。肺部損傷會導致嚴重的肺部疾病，例如肺纖維化和 COPD 慢性阻塞性肺疾病。在現代醫學中認為，患有肺纖維化的人會在2到3年內死亡，其實並非如此，仍然有辦法可以治癒，但是現在我建議更多是預防。預防任何疾病都很容易，並且可以在相對較短的時間內完成，但是治療嘅費時又困難。例如，如果預防大約需要1年，則治癒需要5到6年。扁康傳統醫學的根源在於把握病因，注重於改善人體自身的免疫力，這使人們相信自己的身體可以治癒自己的病。我們身體的免疫系統不是一個特定的器官、細胞或生物學物質，它的存在不局限在身體特定部位，它是淋巴器官和細胞的複雜結合體。免疫系統可以抵抗病菌、病毒、寄生蟲等各種污染物質和所有入侵者，甚至能清理我們身體裏死細胞，24小時守護着我們身體健康。他們就像是守護健康軍隊一般，人活着就意味着需要呼吸，在呼吸過程中，各種病毒會滲透。呼吸道被認為是細菌進入第一通道，其中扁桃體是守衛喉嚨軍部隊，也是免疫系統免疫之王，可以過濾掉從外面入侵的很多有害物質。當扁桃體變弱時，不能應付來自外部病毒，從而引起各種疾病。在東方醫學中，有一個術語叫做肺循環，這意味着肺是負責人體呼吸重要器官。肺部清理乾淨後，扁桃體會增強，健康白血球，又稱為白細胞，可以保護我們身體免受外來細菌的侵害，並改善免疫系統，用強大扁桃體對抗病毒。SARS、豬流感、MERS、Covid-19 已經相繼襲來，即使現在能忍受，但5年後，這種病毒也可能變樣。如果人體免疫力和自我修復能力降低，就無法阻止各種細菌的侵襲。人體的免疫力分為2個階段，首先是健康的扁桃體釋放出擦亮眼睛的白細胞，會阻止細菌和病毒侵入。第二是腸道菌群的有益細菌和有害細菌作戰，最終有益菌勝利。就拿我為例，從童年開始，我扁桃體就變得虛弱，1年遭受幾次痛苦。當發熱升至40度時，很難吞嚥一口水。當時，耳鼻喉科醫生使用了一種含碘紅色液體 Ottogi， 將其注入喉嚨深處，並打一針。在醫院我無法說出自己是一個醫生，我感到慚愧，覺得自己連這都治不好，怎麼能治大病呢？那時的我真是感到無奈和羞愧。我想扁桃體炎也是一種熱感冒，我將中藥文獻中感冒藥常用各種藥物混合、精製、壓碎、烤製並尋找解決問題線索。在1973年我找到了解決扁桃體炎方法。在相當長的時間裏，該處方僅適用於扁桃體炎患者。我不知道自己手中有珍珠，就這樣過去了數十年。當扁桃體健康時候，健康的白細胞不會放過任何入侵者。在支氣管上有黏液覆蓋着，是為了使灰塵和細菌可以附着其上。數百萬個纖毛在呼吸時不停地運動，從而將附着在黏液上的異物清理乾淨，通過咳嗽將痰排出體外。
如果呼吸之路不暢，健康就會亮起紅燈，好好人生就會突然開始不順。雖然鼻炎對生命沒有威脅，但是鼻炎持續下去，長期不能治癒話，一旦得了嚴重感冒，炎症就會深入到支氣管，患上哮喘。嚴重的哮喘會使肺部積滿痰液，支氣管的彈力層被毀或者肺泡出現孔洞。下一步等待患者就是威脅生命的重症肺部疾病了。肺出現孔洞就是肺氣腫，肺裏堆積太多痰，導致支氣管失去伸縮性而伸長，就是支氣管擴張症。肺細胞變形僵硬就是肺纖維化。當然，身體也會為了治好這一切而掙扎，這就是免疫系統的復原力。扁康丸突破性效果。到1997年金融危機爆發時候，我別無選擇，只能關掉韓醫院。絕望中我認為應該只專注於一件事。我最喜歡處方有4、5種，於是決定專注於研究開發扁康丸。1998年我們推出了新扁康丸，並於2001年再次升級。終於我找到了金銀花、麥門冬等20多味藥材最佳組合。困擾現代人的慢性病難以根除，但是如果有強大的扁桃體就有了治癒希望。比如，沒有藥物可以治療鼻炎、哮喘和異位性皮膚炎等疾病，就像無法消除霧氣，但隨着太陽的升起霧氣會自然消失一樣。肺藥變得更好，扁桃體也會變得更強，它們釋放出健康的淋巴細胞來解決鼻炎、哮喘和異位性皮膚炎等問題。它不是暫時緩解症狀，而是練成可以自己找到原因並加以治癒免疫系統。說實話，當時異位性皮膚炎被治癒是出乎意料的事情。異位性皮膚炎患者通常出汗很困難，並且毛孔經常被阻塞。但是，肺主皮毛是中醫一種傳統理論，就是把肺變好之後，可以打開汗孔和毛孔，可以清除隱藏在皮膚下面的廢物，這是最好方法。西藥與中藥誰能保護免疫力？西藥效果是很快，立竿見影。合成藥物通常分為抗生素、消炎藥、止痛藥、鎮靜劑，因人們習慣於這種治療法，並經常要求馬上見效，不可避免地要使用抗生素殺死壞細菌。但問題是好細菌會與壞細菌一起死亡。如果長時間服用，免疫力就會下降。最好的抗炎藥是類固醇，但它有很多副作用。止痛藥和鎮靜劑也遠未達到治療目的，人們不得不終生服用以緩解症狀，並且隨着時間流逝，藥物的副作用會持續產生，抵抗力也持續下降。但是，中藥的藥用食物可以打造出戰勝一切的身體。所有天然食物都能幫助你提升免疫系統，特別是根菜類。而對於肺修復，扁康丸則把損壞肺細胞清潔乾淨，需要一些時間。經過大約1年嚴格的打掃清潔，肺細胞將像在老樹上發芽一樣重新復甦。為了從客觀上證明扁康丸所含藥物成分和功效，我做了很多嘗試。文章發表在 SCI 級國際中醫藥學術期刊 JTCM 上。文章題目是改善呼吸道炎性痰的過度產生及由空氣污染物引起的肺纖維化。在美國食品和藥物管理局 FDA 註冊的 Microbial Research Institute 驗證了這是無毒的藥用食品。清肺能打開呼吸之路，恢復生命驚人復原力。肺先被打掃乾淨，隨之身體各處有毒物質也都會被排出去，皮膚也會變清透乾淨。通過強化肺功能，皮膚先變年輕，再過6至8個月，骨頭也會有回應，變得致密。持續清肺使人表裏都年輕，年輕的免疫系統會幫助人體抵抗病毒，並且最大限度地減緩人老化速度。古代名醫強調預防和早治痰道疾病的治療，
古人尤其強調預防和早治的重要性。西方有希波克拉底，古希臘傑出醫師，東方就有扁鵲。扁鵲是春秋戰國時代的名醫，不僅扁鵲本人是名醫，他的兩個兄弟也是名醫。當年魏國國王召喚三兄弟，問三個兄弟中誰是名醫。扁鵲說，他治療是患有疾病的人，但是哥哥會預知將要出現的大疾病，並在人生病之前消除了病因。患者甚至不知道自己將要得大疾病就已被治癒。雖然當時大哥沒被稱為名醫，實際上大哥才是真正的名醫。治療惡化疾病很重要，但預防及早期治療更為重要。總之，預防和增強免疫力可以戰勝病毒。具體來說，關鍵是加強扁桃體。扁桃體是通向心肺首要通道，也是人體最前方守門章。肺部清潔後，扁桃體變得更強。健康的白細胞可以保護我們身體免受外界細菌和病毒的侵害，從而改善人體免疫系統。10多年的肺氣腫治癒了。加拿大多倫多趙先生，87歲。以下是他分享服用扁康丸的體會。2006年開始我身體變差，經常咳嗽，後來被確診為肺氣腫，每到冬天就感冒，引發肺炎，就要服用抗生素。從2010年開始每年都會得2次肺炎。2017年冬天，由感冒引發肺炎，好了又犯，整個冬天反反复复進出醫院4次。更令我擔心是，每天很多痰，呈黃色黏稠狀，睡眠也不好，臉色發青，嘴唇黑暗，舌根黑紫色，胸悶，沒有力氣，呼吸困難，做一點事就很累。因為我太太身體也不好，坐輪椅，基本不能走路，日常起居生活都是我來做，我要不能做了，我們日常生活就處於癱瘓狀態。2018年8月，我在報紙上看到扁康丸的介紹，經了解開始服用。服用第3天就感覺身體很舒服，肺也很舒服，痰的顏色變白。服用到25天時咳嗽變少了，但是痰更多了，一直到第4瓶都沒感冒，也沒得肺炎，每天還有少量排痰，胸不悶了，走路有力氣，嘴唇、舌根的顏色正常了，氣息也好起來了。第9瓶又出現感冒症狀，痰很多，一天吐20多次，大約吐了2個多星期，也沒吃抗生素，只吃扁康丸就好了。現在87歲的我精力旺盛，包攬了全部家務，每天到離家5公里的超市買10磅左右的菜，自己背着走回來。現在咳嗽很少，痰跟口水一樣是透明，一天只吐痰2次。2019年5月底西醫檢查結果，肺氣腫好了。這個結果挺出乎我預料，因為西醫認為這是不治之症，只能維持。想不到扁康丸竟醫好了我肺氣腫，使我擺脫病痛的折磨，也使我和太太過上正常生活。真的太感謝扁康丸了。徐孝石院長簡介：徐孝石院長是著名韓醫學代表和扁康丸創始人，一生致力於傳統醫學和呼吸系統疾病研究。根據傳統韓醫學理論，肺為五臟六腑之首，肺部積熱導致了鼻炎、支氣管炎和皮膚病等疾病。扁康丸能徹底清理肺部積熱，從根源上解決哮喘、鼻炎、皮膚病、重症肺病等呼吸系統問題，已經使全世界16萬鼻炎、哮喘、皮膚病和重症肺病患者恢復健康。徐院長是新唐人電視台52集大型電視系列專題節目《走進韓醫和神醫再現》的主講人，著作包括《扁鵲了願在扁康》、世界人的健康保鑑、扁康傳統醫學奇蹟等，在全世界華人中有巨大影響力。扁康丸全球服務中心，諮詢電話：北美800-210-5501，台灣
02-7753-8122，香港852-3892-8241，歐洲4420-3923-2740，新加坡65-6797-6924，澳大利亞1800-066-099。L 網站 www.payungkang.us， 郵箱 payungkang.us@gmail.com， Line ID @payungkang.us， WhatsApp +18002105501。Unsubscribe. This message was sent to Lisa0078111@gmail.com from Payungkang US 229 West 第28 Street 6 Floor New York NY 1001。